以父之名的首发计划了，就是把大白熊改成一个梦幻公主号。它是真的在帮你忙，不是说卖你车完就打发掉。实心哦，你看它是补起来的哦，我的这块是不见的。有几条那个我们电线，觉得是那边电线在震动造成的声音。就到这里好了，我觉得这样跑来跑去好麻烦哦。今天呢要来处理车子异音的问题了，这大概是我比上一台车还更常容易来到原厂的保养厂。开始对我们的大白熊有点想要把它改变一下，就是它的原本的内装像这种是黑色的嘛。然后就看那个网络上面图片，哇，好多白内装都很漂亮哦。但很多人都跟我说白内装不好顾啦，我们都是听人家讲，我想自己尝试看看，所以我最近呢有想要找找看台中或者是中部地区有没有这种在做白内装的，包括方向盘啊、椅子啊、踏垫，就把整个车都变成白色的那种，刚好又配61跟小松饼，就2个女生这样子。所以如果你们是有认识不错的那种改内装变白色或者是改颜色的店家，也可以跟我们讲一下，我想要去试试看联络他们。这大概就是以父之名的首发计划了，就是把大白熊改成一个梦幻公主号。然后其实在上一次我们去保养之后，我觉得我的门的饰板异音不见了，副驾驶的跟后面的好像还有。然后变严重的是那个仪表板上面有一个开着很累想睡觉，它会提醒你的那个感应器，就那个感应器有声音啊，我这次也有录起来，然后拿给那个保修人员看，然后就把这个问题解决掉，希望就不要再来。听说我们观众在下面留言，他有说就是回去保养的话，你可以跟他预约借车，因为我把车放着我就走了嘛。他们说可以预约借车，然后我昨天有问我们那个业务，预约借车要提早跟他们讲，但是我是昨天太临时了，但那个业务就说，还是我的车先借你，他把他自己的车借我，我觉得好温暖哦。他是真的在帮你忙，不是说卖你车完就打发掉，所以我觉得蛮推荐的。只是他讲话有点直，就是可以就可以，不行不行。如果你们有想要买车的话，可以去找找看那个业务。现在这个阶段目前应该是2个月，我开了3000公里了。但我自己蛮喜欢它的一些优点的，我觉得它的优点就是你看像上面这个天窗超亮的，整个采光超好的，行驶的路感也不错。就是比起我上一台是轿车嘛，视野比较低，经过库拉的时候你会觉得比较硬。但这个的话有点像你在坐船，但是不会那么晃。但我觉得缺点就是这个的隔音有点差。你在下雨的时候行驶，你会觉得那个雨滴就永远都在你的旁边，没有门的那种感觉哦。还有他们这个原厂配备的照相侦测，它真的是蛮固执的，它就是时速是60嘛，那你只要开过65，到达相机之前，疯狂的叫你减速，它就是不管你哦，你在听音乐还是干嘛，它就直接把你打断，还不错啦，算有点隔音有点差，比起上一台啦，而且上一台的门关起来比较扎实。我是说真的，它这个关起来有点砰，很难去形容，就是一个是嘣很扎实，就一次一个声音。但这个是你嘣的时候，你可能会听到一些震动声，对车子有研究的爸爸们可能就知道了。然后这个系列呢，是我发现我们拍车子好像蛮多人会关注的，就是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改白内装应该也会受到蛮多女生的喜欢的，因为我记得蛮多女生跟61都很喜欢白色内装。那我们就是来尝试着怎么样把一台黑色的车变成白色的。我超白痴的，我带了这个相机，结果没有带机卡，只能用我的机网的，用机网拍车网。等一下那个维修人员要上车，不过他们会陪我们这样子出去，我觉得还蛮好的，就是大家一起做个见证嘛。我的经验啊，就是我在修东西的时候，当事人陪就是一定修不好。OK， 他们的人员帮我停好了，我现在老熟了，直接钥匙就给他了。又来到熟悉的地方，我来点餐吃早餐。然后这台好像是他们最新出的5系耶，这几天才出的吧？你看这里有个5哎，然后它里面内装也很漂亮哎。可惜它是轿车，我发现一个很奇怪的地方，你看这个门，这台是我的X4，然后它这个门是实心的哦，你看它是补起来的哦，我的这块是不见的哎，为什么会这样啊？这台是他们的展示车，我带你们去看我的。我其实那个洞，我就一直以为那个是原厂的东西。你们看我们的大白熊在这里哦。怎么又补上了？是我的车吗？那就一定是在副驾驶了。怎么又补上了？啊，这个啦，看起来像是破掉的。看一下这条有没有？然后这个也是破掉的，这里原来是我误会它的这个地方。我觉得这边还有一个优点，就是它的展间是任意拍的，像之前上一个展间，那是你要拍必须申请，但这个的话就是你想拍就拍，然后有早餐吃。哇，我叫了盐可颂三明治跟可乐。维修人员要跟我一起去试车，我们要去听一下声音在哪里。这
他希望那个声音趁现在跑出来，因为通常都是你要修的时候就不见了。你有听到吗？哦，小小对这种感觉，对，一段时间它才会出来。偏正前方这个区域就这里，这个我按着好像也不会有声音。然后再来就是这个饰板，因为我看战士记录有先做一次润滑哦，真的、哦，因为那边就没声音了，但是这边还是有，后面这个好像也有，因为异音这个问题是很常出现的，蛮常会遇到。大部分像我们这种塑胶饰板，它里面不是用螺丝锁的，因为它们卡的，对不对？对，用螺丝锁的话其实就比较紧。整体来说，我们都可以解决啦。那隔音的话可以处理吗？比较没有特别的做法啦。哦，流程要多久？看状况，快的话其实1-2个小时、但是有时候不太顺利，可能要到1整天。其实声音这种东西，我们还是比较偏土法炼钢啦，就是慢慢就是听到哪个位置，然后那地方可能调一下试车。如果我去改一些内装的话，这样有算保固内吗？改到这样的程度，插电那类而已。当然，你如果是皮革啊，换你想要的材质，换了以后，当然那皮革本身就是当然就没保固嘛。可是如果你今天假如说车子的那个性能啊，我要改断的话，它就有避震器漏油哦。那这个因为会都是底盘相关联的，所以就有影响哦。所以换脚踏垫跟椅皮，那其实没差，完全没差。啊，没想到现在来展间会看这个滑步车哦，这很8000多，我不知道多少钱，但是还蛮酷的。这里还有这种这个是不是可以拉高啊？如果这个可以拉高的话，小松饼就超适合的。跳起来一定会觉得很怪，我在展间，然后看这个儿童的玩具车。反正就是感应，然后你就是一样这样打开，就是放身上就好了，好只是一定要触摸，就直接进去了。直接进去了。谢谢你，不客气。BMW 原厂真好，真的。还有代步车，可以高级代步车，私人的，谢谢。真的很感谢我们的业务，因为我跟他说我们要回去照顾小松饼，所以必须先离开，直接二话不说就说我的车子借你，因为我借不到他们的车嘛。那我现在就是要回去等电话了，先照顾小松饼再说。以父之名最重要的一个重点就是你喜欢做你自己喜欢做的事情，但是同时你还是得回去照顾自己的家人，就是你不能因为你喜欢改车或者喜欢干嘛，你就什么都不顾了。这是应该就是这个系列最想传达的东西。整体上是想先跟你沟通，希望车子先跟你多留1天啊。那个声音的部分啊，我们现在检查起来觉得比较不像是门板那边，就是右边的门关起来以后，它门跟仪表板那边有一个接触的位置嘛，有几条那个我们电线，觉得是那边电线在震动造成的声音，所以我们是把那电线固定起来。我们现在开啊就没有听到这个声音了。那另外一个气氛灯的地方，就是会有几个白白的亮点，这个部分可能我们时间上会比较长，我们现在要把它仪表板的气氛灯可能要拆下来，看一下背后的状况。仪表板前面正前方啊，就是我们开车正常看到那一颗我说那红外线的质量光，那个我们再把它去卡紧固定过，应该这样固定完就 OK 了。如果灯不要理它的话，就可以不用留了吗？我当然就2个提案啊，一个当然就是留下来，就是灯一般弄啊。第一个就是说，因为可能每天也许有排好行程，有用车需求，那车先开回去，再帮你排一个有方便的时间再来处理灯这样子。也可以啊，或者是我另外跟你约时间，因为灯我比较不急。你待会如果有空期就可以过来了。好啊，我们现在呢已经把车都牵回来了，然后刚刚也交接完毕了。他是跟我说我的那个门板就是有2条电线没有锁紧嘛，然后他把它锁紧之后，那个仪表板也把它弄紧一点，但是还是得开看。那个原本他要叫我再留1天，因为他那个氛围灯，就是他说什么要把整个拆下来之后要检查它里面有没有通了，因为他说他的那个是从一个塑胶管，然后从灯这样照下去，所以再来说它是整片是要一样亮的。但是他现在有个白点，所以他跟我的回复是说，可能他在装那个塑胶管的时候，它有一些折到或之类的吧，反正就是会有一点一点的，所以他说他要把那个拆下来之后，整个那个灯管再重新调整一下，就要再等1天。那我就想说算了，反正这个灯我好像看到网络上蛮多在改气氛灯的，然后想说如果真的要处理的话，那我好像可以自己去换新的，就是换那种外改的，然后会比较多颜色这样，不要再有那个修不好之类的主题再出现了，因为就到这里好了，我觉得这样跑来跑去好麻烦哦。但是我觉得他的服务相对来说还不错，就是至少交通上面不会有那么麻烦啊。那个业务还蛮热心的，维修的时候也是非常客气、非常礼貌的，所以我觉得这个跟服务人员的态度就蛮好的。希望他是真的有把它修好，不然我会很失望呢。要回家了啦，拜拜。